前有座山，山上很奇怪，此山叫做怪物山，怪物们都很可爱。老大老大胖乎乎，小马脑子转得快，狐狸是个小女生，牛头哥哥长得帅。喂，这样也叫帅？有没有天理啊？小青姐姐最美丽，鞋子从来磨不坏，因为她根本就没有脚啊。来来来来来，大家一起来，唱唱跳跳别大叫帅，别看样子怪，其实我很怪，怪物山上乐开怀。天上玉帝天然呆，德古拉伯爵他很宅，龙王爱看连续剧，女巫用水晶球点菜。我晕，怎么又死机了？猫王英雄爱捣乱，每次都会被打败。其实我是个好人，谁信啊？来来来来来，大家一起来，魔法仙术猜一猜，别看样子怪，其实我很乖，怪物山上乐开怀。好不容易休息一天，我一定要好好的逛一逛，总在山上待着闷都闷死了。这么热闹，我去做点什么呢？摸骨测字，八字推算，风水手相，面相研究，塔罗星座，血型分析，让你对你的人生有一个全面的把握。大仙你好，我想知道。你先不要说话，让我来感受一下你的气场，这是一种很神奇的气场，我从来没有感受过这么强大的内力。你能感受到我内在很强大？还有呢？你注定要成为一个了不起的人物，天哪，你会拥有无数的金银财宝，万人敬仰。还有呢？还有很多很多，最重要的是你在关键的时候要抓住一些机会，如果错过的话，那么你的一生很可能都在庸庸碌碌中过去了。什么机会？快告诉我。什么意思？三年？3万块，我就能告诉你所有你今生需要抓住的机会，改变人生命运的转折点。你把我卖了吧。相遇既是缘分，这样吧，算你便宜一点，3000块，只需要3000块哦，你的人生理想近在咫尺，从此命运中的坎坷都变成了一片坦途，你还犹豫什么？我没那么多钱，还是算了吧，我就继续这样的人生，走一步看一步好了。你知道我观察到了什么吗？你头上乌云惨淡，厄运正向你靠近，今天必有血光之灾呀！这样吧，相识一场不容易，我算你友情价300块，只要300块，我帮你解除这个灾祸。亲，你还在等什么呀？赶快掏钱吧！300块太贵了，我还是走了吧。而且我这么强壮，能有什么血光之灾？谁敢惹我的麻烦？我们走着瞧，小子，你会相信我的。还记得我吗？血光之灾。你会需要我的， Call me。 原来他真的能够预测未来，我要攒钱。狐狸一直想知道自己的白马王子什么时候出现，老大想知道什么时候能发财，这下他们肯定会高兴的。狐狸，你快来看。长着天线，天哪，不会是外星球来的吧？这已经是咱们找到的第五个奇怪的变异动物了，到底发生了什么呀？这个不错，我能不能私藏啊？麻痹，狐狸，你们在这儿啊？从城里回来了，有没有带什么好东西给我们呢？
著名半仙神算礼，你被骗了，这是个大骗子，我早就知道他。不会的，他真的很神的。他说我有血光之灾，我就真的摔了一跤，擦破了皮。牛头，这是个有名的大骗子，上周还骗了游客的金银首饰，说要给人家消灾解难，结果拿了首饰就消失不见了。牛头，你是不是也被他骗了？还没有，不过我正准备拿钱让他去算命。幸好你遇到我们，这种骗子让我遇到一次打一次，非得好好教训教训不可。哼。是谁乱丢垃圾污染环境？哼，终于让我抓到了，我要上报天庭，让雷公劈死你们。嗯，这老头是谁啊？环卫工人啊，这么大岁数还坚守岗位。哎呀，太不容易了，每天你们都到这里来清倒垃圾，今天终于被我抓住了。大爷，你不能冤枉人呐，我这可就第一次扔了一张纸，平常我可是五讲四美的好青年，扔那张纸是我不对，可是我不是气愤吗？你看我捡回来成吗？第一次，也是，平时都是晚上来的，趁我睡觉，现在大白天的。老先生，请问怎么称呼啊？你们可以叫我土地公公，虽然我已经退休了，但是我经常会回来看看我曾经工作过的地方。最近我发现有人晚上在这里倾倒化学垃圾，你看看这周围的环境都成了什么样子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我们就是来调查为什么怪物山最近出了这么多奇怪的事情。这下全明白了，我们要回去好好部署一下，抓住罪魁祸首。我和你们一起去。您真是太尽忠职守了，这么多年了，虽然退休了，你还是人退心不退，占着茅坑。土地公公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协助你抓住这个坏蛋，而且我心里其实已经知道是谁了。啊，是谁？你说谁最希望我们怪物山倒闭？如果我们倒闭了，谁获利最大？是他们。好好，马上就好了。这些垃圾够怪物山消化个几百年的，看谁还敢来这里旅游。咱们那化工厂的垃圾也有了地方处理，这是一举两得呀。啊，人赃并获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来我这里倒垃圾，哼，你们回去就等着高额的罚款吧。我等了你们好多天了，你们两个以为在这里，就没有王法了吗？只要有我在一天，就不允许你们破坏怪物山的环境。啊，你如此尽职尽责，我有个请求，不知道你答应不答应？什么请求？不会是让我把那些垃圾都处理了吧？啊，不会不会，我是希望你能出任我们怪物山的行政总管，有了您的协助，我相信怪物山会越来越繁荣的。薪水如何？加班是否有加班费？交五险一金嘛，带薪年假几天，每年旅游几次，年底分红怎么样啊？这就是经验呐！我当年什么都没问就来上班了，结果现在每个月才拿这么点钱。老英雄，我跟你混了。想威胁我？好说好说，就这么定了啊！被收买了？不应该啊！那个傻小子怎么会没来找我？难道被他识破了？不会不会，他哪里会那么聪明？我就在这等着，再摆他一道。嘿嘿，一个姑娘，太好了，今天不能白来一趟。呀，不好！姑娘，你印堂发黑，头上乌云密布，今日诸事不利呀。啊，是吗？那怎么办？
你今天出门会有血光之灾呀，不过你不要担心，有我在这里，我会帮你逢凶化吉，保护你平安。你真是个大好人。姑娘过奖，不过这个逢凶化吉的符咒需要姑娘小小的破费一下呀。啊，这个够吗？不够我再去取。啊，够够。啊，暂时够了。今天出门之前有没有给自己算上一卦？会有血光之灾呀。姑娘饶命，姑娘饶命啊。几年前我和你们一样为高房价而发愁，苦恼抱怨苦恼，可自从我来到怪物山公司以后，我就再也不苦恼了。看来你对我们公司很有信心啊。因为我彻底放弃了。天空蓝宝石，云朵棉花糖，大树都活了一千年，会说话的猫头鹰住在树上。啊，这就是怪物山，我从小长大的地方，走遍了世界我才知道，天堂一直就在我身旁，梦里的一直是故乡。